来，你看，就是这个了哈啊！哎嘿，这个叫做水箱净水器，这新型的，你看这个跟以前的造型都不太一样。来，南哥来装看看哦，来，各位，你看水箱里面的旧的，这个大概20几年的款式，把它拆起来，我们装上新的吧。其实造型不一样而已，其实功能都差不多了哈。来吧，来，你看锁上去了哈。来，下面，这边再把它锁上去，把水管再接上去就 OK 了，记得要锁紧哈，不要漏水了。来，你看现在其实很简单，这样就搞定了。以前那个浮筒已经被这个取代了哈。来，我们来试试看。来，开水了。加水了哈，你看，见证奇迹的时刻。向左转过去之后，你看就可以调整上下，还不错了。锁起来，还蛮特别的，真是一个聪明的设计。再高一点，这个以后你看调高一点，它就会开始漏水，很不错吧？不错哦，感觉上这个比以前那种浮筒的好用多了。以后要买的人可以考虑一下啊！我是南哥，欢迎关注南哥爱玩购 ，DIY 永远是最省的。